覧の番組は COC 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セーパカク。安站长，哎，刘一东，不要再跟你说了，先卖个关子啊！不要啦，不要卖关子，哎，告诉你，开 Swift 10 Pro， 去买 Swift 10 Pro。你这是跟科P一样吗？科P有吗？他是开旧仙草去买新仙草，有吗？有啊，当大爷了，带你去当大爷。车红线，赛车椅，哎 ，Sport 内装，竞技换挡拨片。有没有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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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海报有没有？有老朋友才知道海报的梗，对不对？哎，这直播的很贵的，有吗？贵死！没有，我是说二手车价。你说二手车价？有啊，你上次讲过了。我看一下吗？可不可以？有没有？有诚意，诚意，好不好？那你为什么要去买新车？不是要一台新车吗？对不对？出手牌我就买，有没有听错？是啊。我跟你讲，它还没上市啊！啊，我认识一个经理啦。哦。这可以进去吗？不是酒店的经理哦，看你不要以为妈的经理来先见面先送一盘水果盘哦，没有，不是那个经理，不是那个经理好不好？他说可以让我先订，我就先去预购，现在什么都要预购了。哇 ，PS 5对不对 ？PS 5预购也买不到啊，不是人机去排队买 PS 5到底有什么好爆的？你跟我讲，那是业配啊。我想你怎么知道？你这样讲会不会被泡？不会了。确定没关系，就反那就泡我，不要泡小师。我讲话我负责哦。Okay、不是，我是说，先与其不管是不是业配、啊，嗯，有什么好报的？对啦，是没什么好报。我跟你讲、啊，这世界就是这样嘛。男人如果觉得说自己的老婆可以跟自己一起打电动，哇、哦，好棒，可以跟自己一起看动画，嗯，好棒哦，对不对？对不对？泰山，你是希望你老婆可以跟你一起看动画？没有啊，哦、我知道、嗯，你老婆陪你一起打手枪。那是老婆看点可以哎、欸、不是吗现在不行吗、哦、可以啊可以嘛对不对往内户打不用钱啊比如说老婆对车也很有兴趣对不对、哦、比如说我们坐车我坐车的对跟你一起聊东聊西聊车 嗯, 嗯、哦、聊改装对不对对我跟你讲妈都是你们这些宅男那么做梦梦出来怎么可能找到一个跟你完全一样的人相同的嗜好啊什么频率啊怎么可能至少我觉得我周遭目前我是没听说过啦、啊、我说实在的啦你像我老婆干她对车就兴趣缺缺也没认识几个、啊、对啊对不对但是不一样才好啊互补嘛对不对你看泰山难得正能量好了，先介绍一下好不好？这个是好朋友一方。哦，他是我们这个，这叫内湖威力，对，是在内湖威力，对，内湖说，这个也是老鸟，不是啊？不会，他人很好，超热心的。哎、欸，看他提供了这个交车礼，他是、欸、自己准备的，不是公司送的、哦，是哦。对，我不是讲公司小气哦，因为这样会害他被骂。不是，是他对客人比较好。嗯质感蛮好的呢，泰山你帮我熬一个。我跟你讲，其实泰山等一下摄影机关掉去后面要了。小雨，专业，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他自己也开 Swift Sport， 哇、哦，一种买车直接加入车友的概念啊。像泰山像你这种没有朋友的人，你就直接来买了，你就有一个车友，就一个朋友，对，就有一个朋友啊，他还在带你进去社团，然后就认识更多的朋友哦。好不好？不要老是啊，要花钱去交朋 友，哦、对，这样不好。好好好对，对，那都是假的。当下对你很热情，嗯，对不对？哎、欸，先生，不好意思，时间到了，要加节吗？没有，好不好意思、哦、啊，随便啊。刚刚我都已经了解完了，我们就准备给他签下 去。我跟你讲，我第一次嘛买东西买到，我买的东西是什么？我知道，嗯，但是什么颜色我不知道啊，要卖多少钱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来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来。还是不知道，嗯，哦，不会啊，那么大一间公司，对不对？又不会跑掉，不用怕，嗯，好不好？好了，就处理了哈，然、哦、后处理。
就贴纸。它这个贴纸是什么？公司的，公司的啊，一百周年，两期一百周年。刚刚上次马自达是几周年？也是一百。我说他妈的，日本港尾了对吧？差不多了。我没百年老店，还差93年。我应该没有命活到一百年的时候，跨没丢卡要。来，好，谢谢，谢谢。哎，你看有没有？我们出来就是他妈的出来练财啊！每次都出来他妈练一大堆东西，爽到了，就爽到什么？爽到就看影片了。从来都不是爽到我们自己，怎么会这样？我们都要花钱买经验。好，这个等一下回去再看怎么搞，好不好？好。哎，买好了，你怎么快？上次科比也买那么快吗？他买很久，他买了，他买很久，小时。张波王开机，然后瓦布。谢谢，这个什么好东西？这个很可爱，双手机，手机架。哦，对，双门手排后驱敞篷车，敞篷的，敞篷的啊，篷式啊，那个上面的形造写篷式，哇，好多哎，很多哎，对啊，你看，这个叫吊饰，吊饰圈，吊饰，然后这个是手机架，哦，你可以站起来，成品，啊，有没有？哦，这个啊，抽奖抽不完，哎，不过我讲真的，如果要。买车哦，可以来怡芳这边。但是我不敢说会有那么多东西，但一定有他那个人。嗯、对啊，你跟他说不要再来了，他还是一直来。都在这边吗？好吧，好吧，是怎样？没有啊，还会偶尔去地上兼差这样哦。去别的怎样？啊，去中华冰室顺便卖两台这样？没有，就在这里。哦，好不好？我想其实哦，有时候买车这样有经验有经验的好处，虽然我们常讲要给菜的机会，可是事实上哦。我觉得现在买车价钱都差不多，差不多，没有什么菜的比较便宜，然后比较贵什么，我觉得不存在。要收服务。我坦白说，以前比较乱，嗯，现在大家都在讲求服务，服务比较重要。哎，你想想看呢、啊，现在台湾哦，不是啊，台湾那个比较不理性的消费者那么多，那能在这个行业撑这么久，大家你觉得为什么？运气比较好，都没遇到，不是嘛？处理事情的能力很强，才有办法。我是这样觉得啦，坦白说，对啊，啊，那不是说菜的不好啊，菜的也有菜的好处啊，好、哦，就是你家送什么都送给你这样。我这种干20年的，对不对？嗯。你来跟我买车，你说小师啊，可不可以送我什么？对，我说我送你离开。哦，请滚。要不然你要我送什么？没有，我送都送。对，我送你离开，真的。哎、欸，人家做每一间都有这个呢。你要不要弄？我们身为一个要迈向百年的企业，是不是、嗯、应该也要来？还差97。好，那后面那句不用讲。Okay. 我迈向百年。Okay. 哇，是哦，迈向百年，还有几年？97年。那93年呐、啊，93年，93年。哎、欸，可以做一下，好不好？哎、欸，不要，我觉得做这个啊，贴纸啊，不是不好，那还不如做一个什么？你知道吗？发财水。发财水有没有？练财。对对对对，有没有？感觉到这个价值整个提升了，有没有？那你要先那个、啊、加持过了。加持都加持过啦，我们都每一个哦，先送行天宫，再送南罗爹，哦，再去指南宫，全部都过完香火再回来卖给你。所以是人家讲去面试啊，销售啊，然后那个面试的人就说，来把这罐水卖给我，你就用这种方式啊，你就可以把它销售出去，而且还可以卖更高价。什么能量水啊？哎、欸，能量水有没有？哎、欸，你看内行的能量水，还是发情水都可以。哎、欸，你不要哎、欸，发情水应该很好卖吧？跟发财差不多嘛，对，人的那种欲望就大概就是七招而已嘛，就这些啊，对对对，就利用人的欲望来敛财。哎、欸，为什么讲那边去？好，你看人家都打包好了，你看，所以这代表什么？你知道吗？送你离开，快点，我们来走。不要你讲，哎呀，开玩笑，装好，开玩笑，开玩笑。我等下爱公升酒，我本来是要买一个你，我后来又听到 Swift 可能有手牌，所以我就等一下。啊不，我今麦可能高价被高一个你。哎、欸、哦，所以你看前一代一个你是因为它税金超过1200cc， 税制是往下调一级。看这你卖爆，珊珊你要不要来一个？他刚说还有缺两个。珊珊这样啊，你来上班，我忙再买他一个你。我跟你讲，现在老板很可怜、啊、要把员工赶走，只能用这种方式。赶他妈的，怎么赶都赶不走。我相信一科P跟你这么好，他也会来买一台。Okay. 等一下哦，镜头关掉以后，没关系、嗯，我自己长进就可以。啊，你开始直接进入面试，对对，你就直接面试，履历写一写这样。干、哦、好辛苦，要不然我看这种方式可不可以怂恿泰山快来上班？你想把我赶走？其实这个网络上也看得到，有，因为有一些车评有把这个港版的
秀出来跟大家分享。这个啊，它这是香港的规格嘛，那它现在颜色这应该可以讲，因为在网络上我觉得都查得到。我看小七也有讲啊，这是香港的颜色。我刚刚想要白色，说哎，看白色不确定有没有，它只有蓝、橘、红、黄、黑，好不好？那身为一个二手车商，泰山，不要说二手车商，如果是你自己个人，你会选哪个颜色？红色，红的吧。然后拉线条黑线这样。对对对，没有啦，有没有心梗？真的啦，蓝色啦。啊，如果站在二手车商的立场，没有白的嘛，我可能就会选蓝色或黑的嘛。黑的其实我不太会选，因为你如果全车是黑的，现在的一些空力套件、气坝线条看不出来，整个都黑麻麻的，你知道吗？真的。对你如果是其他颜色啊或白色啊，然后搭配一些饰条啊、气坝的造型啊，那个阴影出来啊，我那个看起来很漂亮。那要不要考虑黄？不行啊，我跟你讲啊，在台湾哦，敢开这颜色的没几个。真的啦，你在路上你看过几台黄的？所以很少。其实我刚第一个念头是橘色，法拉利黄嘛，兰博基尼的橘嘛。对。可是我发现这个挑战有点大，看他到时候卖不出去，人家说你卖便宜点就卖出去，问题是制作费没那么高啊。哦。会用了钱没？是啊。就靠空叹气。是。现在还不知道。现在哦，对，如果像吉米一样哈。对对对。好不好？我希望他到时候限量。你就会看史上一个最无聊的影片，就是新车签完以后，然后之后就转单，然后从头到尾观众朋友都没看到车。长什么样子？这是发一个投资节目还是汽车节目？变成五期金钱豹了。啊，后来我觉得啦，可能如果是真的这几种，可能就是蓝色了，因为我预计2021年的流行色是蓝色，我猜的啦。对啊，假设啦，假设应该不犯吧？不会，不会。快一点，拉个镜头，攀这么久，那个车也买了，可是这一部片拍了，不知道什么时候领车。好不好？那中间如果有在选色啊，干嘛，再带大家分享一下，还是车可以看，我再带大家看。好不好？啊，不要片子拍到档案弄丢了，又不见了。对啊，妈钱就白花。好不好？好啊，影片就分享到这边。好，喜欢我的影片要记得订阅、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支持我们在做阿霞，阿霞 再买更多的车回来跟大家分享，好不好？拜拜，下次见，拜拜。Much much much later， 好了，前车交车，好开心嘛！哎，等了多久？我们上次来是多久？有多远？看妈，我很少都没有耐心的，我通常就是前付我就要，是赶快出。妈，有没有现货？没有现货，妈走。买新的东西不就这样？很多人都很期待说他会不会是下一个受害者，但其实我觉得几率蛮低的。我说实在，我觉得这车应该没什么好追。ご覧の番組はシアオシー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低価格。前开钥匙好小，好可爱，很小、哦。好小、哦，因为 Hybrid 才是蓝色的。对，没错。有没有？酷、哦，好可爱、哦。所以这一批进来大概几台、啊？有人说四十几台，才四十几哦。现在也都没有四人车、啊，四人车这几天领的，展车也是这几天。哎、哦欸，所以四人车这几天领，我们现在快点拍一拍，那些车品都还上不了。你要不要抢第一个？先开箱吗？我可以先听他们怎么吹啊？不是啊，不是，听他们怎么讲。对，先听他们怎么讲。那我去开车上。好，麻烦你，谢啦。什么时候保养？大家你们在听。1000、5000、10000，我是要看他在不在。看他有时候他妈摄影机拿着，他妈的不知道哪里去，就不知道去哪了。对，都不知道去哪了。看是不是去了？哎、欸，交车了。耶耶啊！很谢谢小雨，还有这个李经理大力的帮忙，让我抢在第一时间交车。Supporter 开很快，要小心哦。好啦，我回去试一下是不是真的快，看有没有乱讲。好，走，出发，谢谢。哎、欸，要买车找他们哦。嗯。好不好？哎、欸，看到没有？花钱买车还帮人家打广告，是什么概念？不会啦，我觉得就是服务不错，然后互相到底的，对对对，好不好？所以大家如果看小时候到底，也可以来跟我买车就好了。啊，对，要来。好，试车，走。好。耶、yeah! oh ！哇，干你！我天妹，干你！新车要飞了。欸、不错呢。哎、欸，好开啦。哦，我看到的东西可以写。哦，现在先不要写，哦，还是要先写，不用啊，用可以最到最后一集，要不然下一集没话讲、啊，没有话讲。他这个方盘啊，不要了，看，到时候写。
最喜欢选方向盘，你有发现？方向盘很重要，每天握着的东西哈。你马着胸部重不重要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你马着鸡鸡重不重要？干，我鸡鸡也是有胸部的。干，也没有缓坡起步。对啊，没有到后。缓坡起步，这个。这两个、啊，看看这张小，不是、啊，不然偷了什么？很想知道，被害妄想症啊，每天都在想说有没有被偷东西。被害妄想症是我，你那已经不是被害妄想症，你那是被害妄想症加躁郁症加忧郁症，敢可以忧郁跟躁郁，也蛮神奇的吧？就说啊，牙感啊，啊，牙感啊，什么毛病？椅子有点小，小、哦、小日本椅子，你看我们的那个腿都。大概只能做到三分之二左右，而且很卡，哎，不是它包覆性，所以我跟你讲，紧不紧，不要怪女孩子，对不对？怪自己。对啊，妈，今天妈那么细。其实我从头到尾，我没有对她抱着很高的期望值。是，那、啊、那你为什么会想买？出手牌我就买啊，下次那个八六改款，如果手牌的，不用买八六改款的手牌，九九。等一下他有、啊，有啦。不是，我是说他有手牌。有啦，妈的，你做一台八六不做手牌的，冲三角啦，对不对？你 Artis 出手牌才奇怪吧 ？K bar 里面都女生，什么道理？对啊 ，K bar 里面女生很多。真的？你不要这么简单就被套出来，你常去 K bar 好不好？本来只是讲讲而已，现在妈你一步一步在证实。哎、欸，我来看他车道偏移会怎样好不好？有没有跳弹？哎、欸，它只有亮灯而已呢，警示应该是可以开啦，我让他回去研究一下。我有看它亮啊，可是方向盘没有扯啦，对，它这是警示而已，没有辅助啦，前掌是有辅助啦，嗯，它会抖嘛，你看不做就不会被说跳弹，好聪明的 Suzuki。哎、欸，我真的觉得不知道该怎么说哎、欸，因为它过坑洞其实还蛮跳的，可是我不知道去说一台小车会跳，是不是会被人家觉得说太过于严苛？九百多公斤的东西，你说过坑洞很扎实。妈开高速路超稳，妈的，人家想说你干，人家收多少钱？我们是给钱的，好不好？对，干我给钱啊，妈也没干，妈怎么有点怪怪的感觉 啊？就跟有一天，如果有一个长得没那么好看的女生，然后揪你去开房间，开完之后，她说：“哎，先生，昨天晚上一共是3800元。”嗯，你 会觉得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有看是这样。请问有没有开发票的？对啊。我还是回去报账好了，没有，我去申请那个自灾。自灾。不过挡跟挡的衔接性还不错，就是不会有那种转速掉很多，让坐的人有那种落差感。嗯，对啊。啊，交车心得到这边好不好？抢先上架了，先炒到现在还没卖出去啦。看透透的啦、那没关系啦，反正我跟你讲，没有卖不出去的车，只有卖不出去的价钱啊。反正卖不掉，我们目前的预算也只够买三台车而已，没有预算在做这件事情的啦。好啊，喜欢我们的影片要记得订阅、留言、分享啊，开启小铃铛，真的啦，订阅一下支持一下，我们才有办法继续做，对吧？铂金啊，铂金啊。下一台再出一台想买就没钱了，真的没钱了。对啊，啊钱也不是跟你要，你帮我订阅而已，按一下而已。哎呀、啊，不然这样啊，账号在这边啊，好不好？抖内啊，自己直接汇进来、好不好？爱心捐款账户啊，我们都在捐款捐给人家，我们现在也欠人家捐了。好，我们是不是满足私欲啊？啦，也是啦，好不好？我承认，我们也算满足私欲嘛，私欲你知道吧？是啊，私欲哥。好，我们一边满足私欲，一边跟大家分享嘛。啊，这个东西卖了。会赚钱吗？除非有放他缺货，说跟吉米一样没有他进。可是我预测啦，手牌车不会啦。那下次见，要记得订阅哦。好、下次见。好，泰山把车拍漂亮一点，拜拜。就不再上去的感觉。对啊。哦，会那么衰吗？那你要开 Swift 去买 Swift 掉价，掉价，直接开去 Suzuki 进厂。进厂。那感觉被限速的感觉。是限速吗？可是它
转速上不去啊。我的感觉是被限速啊，你看它速度都一直限在这边。嗯，哎、欸，好像好了、欸。那现在？感觉现在是可以冲，是不是啊？不是啊，我是说，等一下你如果踩又变成试看看啊，试看看啊，没关系啊，烂命一条。哦，是两条好不好？赶紧被跳车啊！赶，不是你的命还算是命吗？哦，是。Inoji，你的意思是这样的，对不对？哦